难道要用手伸去外面调整那个镜头吗？不是哦，你直接触碰萤幕，在萤幕上面做调整。我们开到高雄，大概开了352.9%，剩下11%，比我想的好。他们内部认为这部车子是最有机会实现化。更多精彩内容，锁定晚上10点《地球黄金线》。